Hello，大家好，这个七夕约好不出门，我是百度知道明星好奇官 SH40 的孙瑞。之前有一次直播中开播二十分钟后，被、嗯、粉丝提醒，你才发现衣服翻粉了，然后立马光速换衣服，当时是一种怎么样的心情？其实就是我当时是。 表面很淡定，但是内心已经很尴尬了。但是我因为我经常干这种尴尬的事情，所以我已经习以为常了，就是没有特别特别的，就是感觉很尴尬吧？嗯，一点尴尬。<laughs> 所以就生活中经常会有这种，嗯、是个小迷糊吗？对我生活中，我自己不觉得我自己是小迷糊，就是我一我每次都觉得我干这事儿干得非常顺利，结果总是会在顺利过程中出一些诙谐的画面，就是也不知道怎么发生什么了，就这样。 大家有因为迷糊发生过什么有趣的事情吗？欢迎大家来百度知道参与“明星好奇计划”，回答我的提问。生活充满好奇，宅家也有乐趣。这个七夕和我一起宅时光，乐生活。明星教你一个比心方法。